testing. 各位弟兄姐妹们啊，帕斯多哥们啊，晚上平安啊！刚才我们的姐妹说啊，我们的啊爸爸酸溜溜的哈、啊，没有酸溜溜的，因为每个爸爸都是有一个很棒的一个太太。阿门，哈利路亚，这是上帝所赐给的福。阿门，哈利路亚。好，弟兄姐妹。再次在这里来祝福啊，所有的妈妈们，祝福你们母亲节快乐，愿你们健康，愿你们幸福，愿你们平安，愿你们喜乐。哈利路亚，感谢主。今天是母亲节，大家知道母亲节的来源吗？哎，今天我们是母亲节，我们庆祝母亲节，但是母亲节是怎样来的呢？有谁可以告诉我吗？哦，你不知道母亲节怎样来源、哦、但是我知道我从妈妈那边来的哈、啊。OK， 母亲节是从源于美国啊，1905年这一位女士哦 ，OK， 这女士叫做安娜加维斯哈、啊，她为了纪念她的母亲 ，OK， 对不起啊，弟兄姐妹。他为了纪念他的母亲呢，他就纪念他母亲的一切的这些母亲在社会的一个贡献啊。1905年他就开始的去叫做什么呢？去启动了啊，这个发起了这个母亲节的活动啊。因为他母亲是一位慈善家啊，非常的有爱心的啊，积极参与这个社区的活动。然后在1908年的时候呢，因为他的母，他这个家安娜加维斯呢，是在选在五月这个第二个星期作为的母亲节，因为是纪念他母亲去世的那个周年的纪念哦，也选择了这个康乃馨啊，成为这样的一个母亲节的象征的一个花，大家一。听到康乃馨啊，康乃馨就是康乃馨这个花就是象征母亲的一个纯洁啊，这样的一个代表啊。然后在1908年5月10日呢，在这个两个圈圈里面呢，就是在美国的叫做Peninsula， 这个叫做Pennsylvania， 还有这个 West Virginia 的一个地方啊，就举行了第一个的母亲节活动。啊，然后在1913年呢，美国国会呢就正式的将这个五月第二个星期啊、为法定的母亲节啊，然后这个总统就宣布在这一天，全国在美国全国性的这样的一个纪念日。那时候每一家家户户都挂国旗了哦，但是我们马来西亚只是在国庆日挂国旗啊，但是在美国呢。在当天呢、啊、你看把那个国旗挂起来的，所以他们对母亲非常的尊重、啊、非常的看重、哦、好不好？这个时刻呢，我再次请所有的妈咪、啊、你们站起来好不好？妈咪你站起来好不好、啊、妈咪，我们请所有的妈咪站起来好不好？ OK， 好不好？我们给她一个最热烈的掌声，最大的鼓励给我妈咪，妈咪你是最棒的，你们辛苦了啊！好，感谢主赐给我们有妈咪啊！好，谢谢啊，谢谢妈咪们。好，我们知道了母亲节的一个来源 ，OK。所以今晚要和弟兄姐妹呢分享这个从圣经来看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主题啊。母亲是伟大的 ，OK。母爱是我们说是人间最精致的一个爱在里面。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主题呢，这个好像不大 ，OK， 哦，太多了啊，有问题吗？有问题吗 ？Hello， 帮我推上去，上面 ，Not this one， 上面。帮我推上去好吗 ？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上面，再去啊 ，OK， 好。Hello， 今天跟大家要分享的这个就是为爱付出的母亲
啊，为爱付出的母亲。我们要来从圣经来看这三位慈母的一个典范啊，他们怎样去学习哦？从这三位的一个典范，三位的圣经人物，三位的母亲，我们做母亲的怎样去学习做一个好啊，上帝看为喜悦的母亲，为神的家培养更多虔诚的一个后裔。当然，在这边我们在看这个经文的时候，当然是很跟母亲是非常的贴切，但是对我们信主的一样的，对我们都有能够有地方去学习的这样效法的一个榜样一个地方。OK， 第一呢，就是为爱顺服舍己的母亲，她叫玛利亚。我们非常熟悉的这位母亲哦，在路加福音有记载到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哦。天使向玛利亚报信说：“蒙大恩的女子，主与你同在，你要怀孕生子。她是个未婚的女子，怎会生孩子呢？”玛利亚是一个还没有结婚的，怎么样是生孩子呢？哦，是一个那当时是一个很大的羞辱来的啊。所以在这个路加福音呢，玛利亚说：“我是主的使女，情愿你照你的话成就在我身上。”天使就离开他去了。然后路加福音1:38，你看玛利亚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态度的洁净可以看到什么呢？啊，他不顾啊，可能会别人会用舌头打他，可能会打死他，但是他仍然啊，顺服神的话语，哦，因为你还没有结婚呢，你怎么可以去就是这样子怀孩子怀孕呢？哦，我们在玛利亚的一生里面看到呢，她是我们叫做满了做神的器皿啊，一个顺服和舍己的器皿，哦，也充满了神对她的那个感恩的回应啊，所以她尽自己的本分，她做什么？身为一个母亲，她打理家务，照顾儿女，哦，很尽心竭力的啊，顺服神在她生命的每一个的这样的一个决定，哦，你看，包括耶稣。他面对耶稣被捕、被打、被戏弄、被杀害的时候，他是怎样的一个妇人呢？他是一个，这里说到他是以一个神所爱的一个很圣洁的妇人，因为他拥有那个忍耐，他看到耶稣是他的儿子，但是他很忍耐、坚持跟勇敢去接受、去面对。如果你有孩子，看见自己的孩子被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你的心是会很痛的，你是会很痛的。但是玛利亚她还是顺服，啊，到最后的时候，也就算这是一位很蒙福的母亲，啊，耶稣到最后被钉的时候，耶稣还是将他的妈妈玛利亚啊，交给最爱的门徒，就是约翰啊，来照顾他，一直到老。哦，所以玛利亚这样的一个顺服，哦，简单的跟大家说，这样的一个顺服和舍己呢，她的榜样呢，的确让我们能够值得我们去效法。第二呢，为爱奉献的母亲哈拿，大家都非常熟悉的哈拿，是本来是一个很愁苦的妇人来的，哦，她丈夫爱她，但是就是不能够解决她这个她的问题痛苦啊。因为在 当时的社会呢，如果你没哈拿，她是不能够生育的啊，是非常一个侮辱啊，对她来说啊，对哈拿 ，OK， 那个气也不也因着她不能够生育，就跟她作对，对吗？就大大的激动她，使哈拿生气哦。哈拿实在这样的情况里很难堪，很痛苦啊，她就向神倾心吐意啊，神赐下撒母耳给他，在撒母耳记上呢，他说到什么呢？他向神求：“我祈求为要得这孩子，耶和华已将我所求的赐给我了，所以我将这孩子归于耶和华，使他终身归于耶和华。”于是，在那里敬拜耶和华。啊，大家弟兄姐妹，我们看到呢，哈拿需要一个儿子啊，上帝给他这个儿子。给他他也很爱这个儿子啊，所以他做这个决定，他愿意将这个儿子奉献给神啊，将从神那里得来这些奖赏，然后他知道从神那边得到奖赏，他归还给神
啊，弟兄姐妹，我们看到这个哈拿的生命，从神那里得到的这个奖赏，他要归还给神。啊，弟兄姐妹，今天我们领受上帝的祝福，我们是否时常的能够归回给神呢？啊，哈拿相信呢，也体贴神的心。啊，他知道自己需要一个儿子，神的家也需要一个儿子，他就把这个儿子献在神的面前，能在神的手中啊做大更大的事啊，好就是比自己的手中做更大的事，他交托给神啊，所以哈拿呢就让他儿子在圣殿里面呢来学习啊，而且哈拿将儿子献给上帝啊。他非常懂得如何的去爱神，如何去回应神啊。当然，你看在我们现今的社会里面，我们都是愿我们的孩子们讲呢，愿他们成华语讲什么，华人讲什么，望子成龙那种的情形。那么，我希望我孩子读大学做医生的啊。让他们能够成为某某某的，有多少位父母有说让我的孩子能够有一天他能够是成为一个神重用的仆人呢？啊，所以其实，在很多的今天，在很多的仆人他们的那个呼召里面呢，其实有很多是在他们读了大学过后被神呼召。然后成为神的仆人，所以我们看见呢，父母呢，如果有像哈拿这样的一个心智哦，不论他们今天是做的什么是东西，他可能他们在音乐，他们在体育，可能在经商、建筑或者是任何设计方面，他们是否为神献上呢？啊，这个是非常的关键哦，所以他的孩子这个撒母耳这个孩子呢，学习依靠神啊，为荣耀神而做哦，所以这个祷告呢，这边也看到哈拿的祷告非常重要。身为一个母亲，对，为我们的孩子，为我们的家人，是每一天为我们祷告是非常的重要哦。我在好多年前。其实我那个时候是透过一个牧师在台湾讲的一个见证，一个母亲呢为这个很叛逆的女儿祷告了整十年，关系非常糟糕，是祷告十年然后她的女儿呢，最终神改变她女儿的生命，她有来到福隆，她的女儿同一般人，他们是跑整个国际的，他们有一个团队。他来到芙蓉的时候真的见到他，然后同样的他在当场也是感谢他母亲为他持守不断的为他的孩子为他祷告。这个女儿呢非常的叛逆，但是上帝透过这样的持守然后妈妈的这个祷告呢，她的这个女儿完全转变，大大的被神使用，完全改变。我真的看到他真人来到芙蓉阿嘎贝那边，他们做那个服饰，跟一大班的年轻人，他们是做儿童事工的好多年前这个是一个很活生生的见证看到神在当中。所以母亲的祷告是非常的重要，而且她是用为爱奉献的一位母亲来的弟兄姐妹我们也不担心今天如果我们的孩子有一天他要出来全世界服侍我们也不担心。在台湾有很多这样的，其中一个牧师就是这个是黄什么伦牧师的，他也是在美国读医，读到最后的时候，上帝读两年还是第三，上帝呼召他成为今天上帝很重用的一位仆人在台湾很奇妙的我们要感恩我们的母亲感恩我们的母亲，在座的母亲有天天为你的家人为孩子祷告持守继续看神在我们家里动奇妙的善工。好，最后呢为爱引导的母亲，大家有听过这位母亲尤尼基吗？尤尼基大家有听过吗？知道谁是尤尼基吗？其实圣经里面有很多很棒的母亲我们可以去查考，很棒的母亲。
这位母亲呢，尤尼基就是提摩太的母亲啊，提摩太的母亲啊，尤尼基的这个希腊文的意思就是敬畏和荣耀神的人啊，尤尼基是敬畏和荣耀神的人哦。讲到他的儿子提摩太呢，保罗也称，保罗是称提摩太为亲爱的儿子啊，他是保罗很看重他所爱的一个门徒啊，他也说看到好像自己的儿子那样的啊，提摩太。然后他跟保罗有一个很好很棒的一个那个我们叫友谊的关系啊，也是同工，好像父子那样的。OK， 提摩太一生呢，的确啊，如果你查考圣经，提摩太他是荣耀神的荣耀上帝的一个神的仆人哦。这个呢是跟他母亲对他很细心教导的，这个是分不开的啊，这样的一个原因是分不开的。我们看这里哈，提摩太后书一章第五节，想到你心里无为之性啊，这性是在你外祖母罗以和以你母亲尤尼基心里的，我深信也在你的心里。你看到这么母亲已经把这个信心啊教导啊放在提摩太的这个心里面啊。今天在基督徒的家庭里面呢啊，孩子是多多少少都有受到父母的这样的一个影响啊啊，不是他们就是说他们在我们的这一个在我们父母的那个教育之下教养之下呢，的确啊对神的敬畏有很大的关系哦，是父母呢啊在孩子的身上要引导他们啊，以神建立真实的这样的一个生命的关系。我们刚才看见一个小弟弟在这边，他在读圣经啊，刚才说了，他家里是说英文的，从小就教养孩子认识神的话语啊，非常的重要在这点哦，相信会赐福啊，赐福这位小孩啊，他从小他就敬畏神啊，认识神的话语。讲到这里呢，在提摩太后书第三章十五节呢，他这边说到什么呢？其实是讲，我们讲到信心对吗？啊，我们讲到信心 ，OK， 其实信心呢，当然不是这样子就能够遗传了啊，我们讲到信心不是这样子就遗传了，但是可以在家里开花结果啊，就好像刚才这样，就像家里开花结果啊，就好像在这个福音这个路加福音八章十五节是什么的，那落在好土里的就是人听了道持守在诚实善良的心里，并且忍耐着结果，忍耐着结果啊，捉住神的话语，一定会有一天，你知道这个神的话语在我们心里面萌芽，它会结果子的啊。所以信心呢，可以在家里培养的信心，由父母那边啊来教导孩子去培养的。好，接着下来呢，提摩太后书说第三章十五节说，并且知道你是从小明白圣经，这圣经呢能使你因信耶稣基督啊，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啊。所以我们看到呢，这是他这提摩太跟他母亲啊对他小时候的教导是分不开的啊，这圣经成为他什么呢？生活的准则啊，让他有做人的智慧啊。提摩太不但有这个无为的信心啊，不是假，就是是真实的信心，无为就是真实的，他就从小就明白圣经啊，而且他母亲也是很甘心的支持他什么呢，他去做宣教的工作。保罗在第二次旅行布道的开始的时候就带着提摩太的啊，保罗所受的那些整个的宣教的那个路途的那所有的那些苦难啊，提摩太都在旁边成为他的助手，他也能受了很多苦啊，因为这样的一个旅行步道，在旅行步道他就没有跟他母亲在一起，但是他母亲为了福音的事工
愿意舍弃，让他孩子去做这个事工，也甘愿献上自己的孩子，哦。所以这位在经，我们讲这位在真道上引导孩子去认识上帝的，去亲近神，去敬畏神，去顺服神，去侍奉神的母亲尤尼基啊，弟兄姐妹，的确是我们学习的榜样哦。当然，在圣经里面有很多的，还有很多的母亲啊，还有拿俄米啊，为别人着想的。啊，还有以木那个利木以勒王的母亲啊，为儿子做了一个真正公义的王啊，他一直吩咐的孩子，你要成为公义 ，OK？ 哦、啊，在箴言书三十一章的我们讲的那个才德的妇人，很多人很多的牧者有在今天会讲到才德的妇人啊，我们可以去看哈、啊，这些都是这些很棒的圣经人物的这个圣经所说的这个母亲。他们身上都有我们很学习的榜样、哦、好，弟兄姐妹，这边我就在在一个网上看到一个关于母爱的啊，很快我就结束了。在这个关于母爱的啊，弟兄姐妹说到是很棒的啊，一个关于母爱的一个短短的短文哈、哦。OK， 有了母爱，人类才洪荒苍凉走向文明啊，有了母爱。渐渐文明了，有了母爱，社会才从冷漠走向祥和和安康。有了母爱，我们才从这个愁绪的走向高歌，从遗忘走向绿志啊啊！有了母爱，才有生命的开始啊，有历史的这个延续，是在棒哦，他这样子来描述这样的一个母爱。我相信母爱是最贴近神的爱啊，弟兄姐妹，我们也应当知道呢，耶和华。上帝 比母爱更加的爱你，我们今天知道母爱是那么的棒，但是我们的上帝会更爱我们每一个人，阿们。求主帮助我们在这些圣经，刚才我所讲的圣经的这个所有的这个伟大的母亲呢啊，来鼓励我们啊，鼓励每一位在座的一个母亲，求主也来保守我们啊，在这里的每一位妈妈成为一个好母亲啊，成为一个很棒的家庭啊！愿神来祝福你们，哈利路亚，好不好？这个时候，我们一起站立，好吗？我们一起站立。还没结束之前呢，我要为我的在座的所有的母亲呢，我来做为你们做一个祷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是的，亲爱的阿爸天父，我们感谢你主，主，我们知道主啊。每一位母亲都是你所爱的主，主啊，我们恳求主，他们继续在他们的生活当中为他们的孩子，主为他们家人来祷告，主，求你赐下属天的这样的一个智慧，主，无论主啊，他们的孩子是处在任何的哪一个的阶段，主，他们都能够主啊去引导他们，主啊去带领他们，主，我们恳求主，你来赐福每一位母亲。让他们能明白主你的美意，主啊，发挥他们能够进去成为一个有影响力的一位母亲，主啊，能够将这个祝福主继续的传给下一代，使下一代呢能够成为一个敬虔主爱你的主啊母亲，哈利路亚，以致他们能够世世代代都走在主你的命定当中。如此感谢你，求主你继续来赐福主在这里的每一位母亲，还有我们的家人们，主，求主你常与我们同在。如此感恩祷告，奉主耶稣得胜的名求。阿们，哈利路亚。好，我们把以下时间，我把时间交给巴士的哥哥。好，弟兄姐妹请坐。好，我们请司仪，请带领唱赞团，我们唱首歌好吗？来纪念我们上帝的爱。You know, 母亲的爱最代表耶稣的爱，对吗？因为母亲是